做了一个可以随时带着走的小电炉，别看它其貌不扬，但在这个冬天它可是御寒神器。把它放在我的3轮车里面，只需要10几分钟，驾驶室温度就能到30多度。在这个冬天，村里好多老人都已经带着火炉出门了，而我还在取暖，全靠手搓。于是我才想到，能不能做一个随身携带充电的火炉呢？首先准备的是一根通电就能发热的钨丝，给它夹在可调电源上面。现在来通电并调整输出电压，就可以看到钨丝在发热。那怎么样才能增加它的发热效率呢？我首先想到的就是给它折成这样一个形状。通电之后发现发热效率还是不够高，于是我又改变了方案，将钨丝一圈圈的绕在螺丝刀上面，折出来一个像弹簧一样的形状。现在来把它通电进行测试，可调电源输出在20伏左右的时候就已经烧红了，电流也就4安多一点，还不错，这个比较符合预期。那如果电热丝加上小风扇又会是怎么样呢？把它们俩组合在一起，就需要一个能够耐得住温度的小铁盒。当然这个小铁盒太深了，所以在这里只需要切下它的一半就够了，差不多这么大就可以了。然后在上面画上风扇的位置，准备在上面打孔。没关系，可以用胶水加固一下，然后就可以继续在上面打孔了。之后就可以在小风扇上面涂一些胶水，把它贴在盒子底部的打孔位置上面。注意这里的风向是底部往上吹的。在侧边的位置打2个小孔，穿入一正一负2根电线，将电热丝的两端固定到正负线上面，接头处上点锡给它固定起来。现在来把风扇的正负极也同时接到输入端，再来进行临时通电测试。其实到了这里，核心的发热原理就已经成功了。但是别忘了，我们今天做这个火炉的目的是为了方便携带出去，所以还需要准备一个盒子用来安装电池。为了让发热的部分能够跟电池盒放在一起，我首先想到的就是用2颗小木棍，将它放在底下也不会影响进风。于是就在上面涂了一些胶水，将它固定在盒子上之后，发现并不牢固。于是我又找了2个固定架，将它放在底下当做底座，应该还不错。我这里拌了一些助攻胶，将它涂在底座上面，粘上去应该会比较牢固。当然最主要的是它可以耐一定的高温。固定好之后，把线穿到下面的盒子里面就可以了。那接下来就要组装一个电池组，我这里还是选择用18650电芯来做一个12伏的电池组。虽然把电热丝烧红需要20伏的电压，但我不需要那么高，我只需要它发热就够了，所以在这里12伏完全够用。那接下来就是把6颗电芯装到支架里面，按照3穿2并的方式进行排列。做好之后就是这个样子。然后我就准备了一些铜片和镍片，本来想着这样双层点焊上去过流能力会更强，还能减少发热，但现实却狠狠打了我一巴掌，因为我的点焊机功率不够，所以焊不上去。于是我又去掉了上层的镍片，只留一层铜片，但很可惜还是无法点焊上去，最后只能无奈选择了留下镍片，这一下就很容易可以点焊上去了。这就是3穿2并的电池组连接方式。当然最外层还是要用轻壳纸包装一遍。接下来要在上面接线，首先是这一根主负极，然后就是在第1个串联的位置接上一根均衡线，顺便这旁边的主正极线也接上，还有就是在2串的位置也需要一根均衡线。最终电池组上面会有4根线，分别是一根主负极线，一根主正极线，剩下的2根细线就是每个串联位置的均衡线。那这个搭配的就是一个3S 的均衡保护板。首先在上面8个极限点指好锡，把主负极连接到0伏的接线点。如果是像我这块均衡板一样接线点标注数字的，那么它的规律就是从小到大，比如第1个串联的位置连接到 4.2 伏，那么第2个串联的位置就是连接到 8.4 伏，最后主正极接到最高电压的接线点就对了。这时候就要先来处理它的充电问题。我选择了一个 C 口输入的充电模块，可以用现在主流的任何 Type C 数据线来给它充电，将输入保护板的2根线接上。这时候随便插入一根 Type C 数据线，看到充电指示灯亮起就完成了。为了能直观的掌控电池电量，所以还需要一个电量显示屏，在盒子上画出相应的位置，再来画出开关的位置，然后就是把相应的孔给它割出来。搞定了安装位置之后，还需要把它们线接上。这个显示模块还是需要给它改成 3S 的显示方式，然后把正负极线接上去。现在就可以正式安装到孔里面了。再来搞定开关部分，这种双脚的开关直接接2根线上去就好了。
现在还是一样，把它正式安装进去，把电量显示模块的负极线与主输出负极线接在一起，连接到保护板输出的负极端，开关的输入正极接到保护板输出的正极，再来把风扇的负极和电热丝的负极还有主输出负极接在一起。至于正极的部分，那就是电热丝的正极、风扇的正极、电量显示的正极，还有就是把开关输出的主正极全部接在一起。然后我郁闷的发现这次的热缩管好像套的太小了，不过这也问题不大，给它再缠一点胶带就好了。相对来说，这一次 DIY 的接线是非常的简单了。最后还需要在盖子的位置打一个 Type-C 的充电孔，能够湿滑的插拔 Type-C 数据线就可以了，然后把这个充电模块涂上一些胶水，固定在打孔的位置就可以了。别忘了电池组的均衡板和正负极用轻合纸保护一下，然后就可以把电池组固定在盒子的底盖上，最后盖上小饭盒的盖子，用螺丝锁起来，然后在铁盒的盖子上面打上一些孔，再来把铁盒子盖起来，这就算是大功告成了。来，直接打开开关，到这里已经开始正常运行起来了。我这里没有温度计，就暂时用这个温度开关给大家测试一下温度吧。可以看到出风口的温度正在快速的上升，手放在上面可以很明显的感受到温暖的风，很快这个出风口已经到了40多度了，暖手效果还是相当不错的。我突然想到我的三轮车上好像没有空调也没有暖风，那如果把它放到三轮车里面，不就像一个暖风空调了吗？而且这个 Type-C 口给它充电也很方便。由于这个驾驶室的空间比较小，我现在甚至能感觉到一点热。拿温控模块来测了一下，驾驶室温度已经达到了32度以上了，这比车里面的空调还要夸张。放在小电炉的出风口来测一下有多少度，这一点都不夸张，60多度的出风口温度。这回我也可以抱着我的小电炉在村里面逛了，谁又能知道我手里面拿的是一个温暖的炉子呢？那么好的，这个小电炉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喜欢别忘了帮我点赞关注呗，我会每期与大家分享最真实有趣的制作过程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一起讨论心得与经验。